惊人的宇宙发现震撼科学界。航海者号在遥远的太阳系边缘探测到一个温度高达5万开尔文的炽热区域，像一道隐形火墙矗立在星际空间的门槛上，揭示了人类前所未见的宇宙边界。1977年，美国航天局 NASA 发射了两艘名为航海者的无人宇宙飞船，起初的任务是对木星、土星等外太阳系巨行星展开近距离探索。这一行动标志着人类首次向深空发出问候。几十年后，令人难以置信的是，这两艘体积不大的探测器不仅完成了初始任务，还继续向外飞行，最终越过了太阳风力所能触及的最远边界，踏入了星际空间的大门。他们所带回的观测数据出乎所有人的预料，让科学家们深感震撼。这不仅是一次飞行，更是一场彻底改变人类对太阳系理解的太空探险。当航海者1号和2号穿越太阳风逐渐衰减的极限地带，真正进入星际空间的边缘地带时，探测仪器记录到令人咋舌的高温飙升，高达5万开尔文，等同于9万华氏度。这是一个由炽热等离子体构成的高能区域，被认为是太阳能量场的终极边界。在接下来的内容里，我们将一起深入航海者号传回的数据，一步步揭开这道被科学家称作火墙的奥秘。它是如何形成的？它背后隐藏了怎样的宇宙力量？又是如何彻底改变了我们对太阳系边界以及银河系深处的认知？准备好了吗？让我们一起回到这场横跨时空的旅程起点，追随航海者号的脚步，揭开宇宙最神秘边界的面纱。当航海者1号和2号从地球启程，他们肩负的最初使命是飞越遥远的木星、土星，拍摄他们的面貌，研究大气与卫星系统，为人类第一次揭开这些庞大星球的真实面貌。完成了对巨行星的观察后，这两艘探测器没有就此停下，而是继续不知疲倦地飞向太阳系更远的边缘，踏入科学界几乎毫无了解的深空领域，太阳的磁泡之外。在飞行的每一刻，他们的仪器持续记录着太阳风的变化，这是一种由太阳抛射出的高速带电粒子流，而探测器发现这种粒子风越往外飞行越稀薄，速度也逐渐减缓。科学家们早就推测，在遥远的某个临界点，太阳风会与银河系弥漫的稀薄气体与尘埃，我们称之为星际介质，发生对撞，形成一道分水岭，也就是所谓的日球层顶，是太阳影响力所能抵达的最远边界。2012年，航海者1号率先穿越这一区域，成为人类历史上第一艘成功进入星际空间的探测器，迈出了太阳系探测的新纪元。而在6年后的2018年，航海者2号也成功抵达并穿越同一边界，它的独立观测数据与1号的数据相互印证，为科学界带来了宝贵的双重确认。在穿越这道神秘边界的过程中，两艘航海者号探测器几乎同时记录到了极其反常的物理现象。在一瞬之间，等离子体的温度急剧上升，从3万开尔文飙升至5万开尔文，换算成我们熟悉的单位就是高达9万华氏度。这种突如其来的高温波动震惊了科学界，也成为揭示太阳系终点性质的关键线索。值得说明的是，这并不是一堵可以撞上去的实体墙，而是一个充满高温带电粒子的动态过渡带。在这里，原本自由扩展的太阳风遇到了来自银河系的迎面风压，星际等离子体的反作用力让太阳风被迫减速受压，从而在此区域积聚能量并剧烈升温。就像海浪拍击海岸，太阳风与星际风的对撞把带电粒子加热到几乎令人难以想象的高能状态，仿佛在太空中形成了一片看不见却异常炽热的火海。科学家形象地称之为火墙，一个隐藏在黑暗宇宙中的能量屏障。虽然这个区域听上去危机四伏，温度高得惊人，但航海者号本身却没有受到任何实际损害，它依然稳稳地运行在自己的轨道上，仿佛穿越了一场高温的幻影。这是因为在这片被称为火墙的区域内，虽然温度极高，但物质密度极低，每立方厘米的空间里甚至连一个粒子都不到，远远低于我们在地球上常见的任何真空环境，因此几乎不存在实质性的热传导，也就对飞船构不成威胁。航海者号就这样平稳穿越了这片动荡而神秘的过渡区，像一位不动声色的太空旅者，在穿越的同时记录下历史性的第一手数据。这是人类首次获得太阳最远边界的直接观测证据，真正意义上走出了家门。从这些传回地球的数据中，科学家们终于得以确认太阳系的尽头并非我们曾想象的那种死寂空无的黑暗，而是一个极其复杂且动态的活跃区域。这里充满高能等离子体，激烈的压力变化和相互交织的磁力线，
它不仅是太阳系的篱笆墙，更像是我们已知世界与星际未知之间的一道宇宙边界线。曾经只能出现在模型与假设中的太阳系外缘，在航海者号的实际穿越下，首次变成了可以直接测量、验证和绘图的真实结构。科学从此迈入了一个崭新的阶段。最新的研究发现，太阳风所形成的磁泡，我们称之为日球层，远远扩展到了冥王星以外。其结构不像我们曾经想象的那样稳定、规则，而是随着太阳活动起伏不定，充满变数与能量波动。日球层就像一个巨大的、看不见的防护罩，帮助整个太阳系抵挡住银河系中源源不断而来的高能宇宙辐射，为地球及其他行星提供了某种磁场庇护，相当于我们赖以生存的太空安全区。当太阳风一路减速，最终与星际介质正面相遇之时，发生的是一次极端的能量碰撞。太阳风受到强烈压缩，粒子密度和动能瞬间上升，引发了剧烈的加热效应，就像两股激流撞击形成的热漩涡。 NASA 的科学家们形象地将这一现象比作一艘船劈开海水时产生的弓形波，水面前方的波浪正是船体推压水流造成的积压能量。在宇宙中，这样的波是由太阳风的前沿不断积累压力与星际风正面交汇时形成的电磁风暴。航海者号记录下的3万到5万开尔文之间的高温等离子体，正是这一剧烈交汇区的核心标志。它揭示了一个充满湍流能量翻滚的交界层，就像大气层中的雷暴区一般，是太阳风和星际物质不断博弈的战场。值得一提的是，这种所谓的火墙并非我们在地球上看到的那种燃烧之火，而是一种纯粹由带电粒子构成的高温区域。太阳风与星际风的猛烈碰撞让粒子高速运动，互相摩擦，产生了类似火焰的热能和辐射。还有一个耐人寻味的发现是，两艘探测器进入星际空间的距离并不完全相同，这一细微差别意外揭示了日球层的动态本质。航海者一号是在距离地球约121个天文单位的位置突破了日球层边界，这相当于距离我们地球18亿公里以上，一个我们难以想象的遥远距离。而6年后，航海者二号进入同一区域时，仅在119个天文单位处就完成了穿越。虽然仅仅相差两个单位，但这足以说明太阳系边缘是动态变化的，不是一个固定不变的壳。这看似微不足道的差异，实际上是一个重大突破。它首次实证了太阳系的边缘并不是一个硬性的边界，而是像心跳一样随时间脉动，受太阳活动强弱影响而伸缩变形，就像潮汐随着月亮而涨落。日球层的边界也随着太阳的11年活动周期变化，当太阳处于活跃期，强烈的太阳风将边界向外推，而当太阳转为平静，磁力和粒子流减弱，整个边界也随之向内收缩。更令人惊奇的是，来自探测器的磁场数据揭示了一些颠覆传统认知的结果。科学家们一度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长期以来，研究人员普遍认为，太阳风内部的磁场方向应当与银河系广阔背景磁场之间存在一个转折点，像两个世界的风向标，彼此背道而驰。但让人惊讶的是，航海者号传回的数据表明，这两种磁场之间并没有出现明显的拐弯现象，它们的方向几乎是平行的。这意味着太阳风与银河系磁场之间的过渡其实是非常平滑渐进的，远比我们之前设想的边界断裂更加温和且复杂。总的来说，这些观测揭示了一个重要事实，太阳系并不是一个被明确划线的孤岛，而是在与星际空间之间存在一个渐变的灰色地带。在这个区域，磁力线交织成网，粒子和能量不断交换流动，仿佛一个宇宙间的气候缓冲带。此外，这些新数据也极大地丰富了我们对宇宙射线穿透机制的理解。这些来自太阳系外的高速高能粒子是如何穿越这道天然盾牌的，其路径和频率正是日球层对外界辐射影响的关键指标。可以把日球层想象成一层半透膜，就像细胞膜筛选物质一样，它允许某些宇宙粒子通过，同时又能有效挡住大多数高能射线进入太阳系深处。在太阳活动强烈的时候，这层膜更加紧密，能够反射掉绝大多数射线，但在太阳进入活动低谷时，防护力变弱，部分宇宙射线会趁机突破层层防线，甚至有可能影响地球大气层的辐射水平。这些变化不仅关系到地球的气候与辐射安全，也对未来人类计划前往火星甚至更远深空任务的安全构成直接影响。因为更高强度的宇宙射线意味着更大的健康与设备风险。总结来说，航海者号带回的这些震撼发现彻底颠覆了我们过去的想象，
太阳系的边缘并不是一条画在宇宙背景上的静止分界线，也不是一片沉寂无声的黑暗地带，而是一个不断跳动、持续演变的能量边界。这个边界就像是一片看不见却真实存在的宇宙潮汐，由太阳的周期性活动，宛如恒星的心跳，与银河系中弥漫的星际介质交织作用，不断推动、拉扯和塑造出一圈圈变幻莫测的电磁浪潮。航海者号飞越日球层顶的壮举，不仅是航天史上的技术突破，更是一种意义深远的象征。这是人类首次不是靠望远镜遥望，而是真正以自身存在的方式踏入浩瀚无垠的星际空间，是一次以现实为脚步的星际登陆。探测器对这一边界区域的亲身造访，为科学家提供了宝贵的实测数据，使他们能够更真实地模拟太阳系与银河系之间的物理互动过程，包括日球层如何像一个能量护盾一样抵御外界宇宙射线对行星系统的入侵。随着我们对日球层伸缩机制的理解逐步深入，科学家们现在也能更加精准地预测所谓太空天气，比如太阳风暴和宇宙射线活动。这些信息对保护航天器运行和地球上的高科技系统尤为重要。这些研究成果并不只是理论意义，它们直接关系到未来深空任务中与航员的生命安全，也为航天器的防辐射设计提供参考，甚至有助于理解其他恒星系统是否也具备类似的天然保护机制。其意义早已超越了太阳系本身。科学家发现，太阳并不是特例，每一颗恒星在喷发恒星风的过程中都会形成类似的磁泡结构，我们将其统称为星球层，它们对周围的行星有着保护或影响作用，程度因恒星活动而异。如今，航海者号绘制出的太阳日球层边界图已经成为研究其他恒星系统的参照模板，帮助我们判断哪些恒星具备足够的辐射屏障，从而推测它们周围的行星是否拥有适合孕育生命的环境。这些前沿研究最终汇聚成一个宏大目标，帮助我们寻找适合人类居住或可能孕育外星生命的系外行星。如果某颗行星正好位于恒星磁泡的庇护范围内，那么它就有更高概率拥有稳定的大气层和适宜的辐射环境。尽管已在太空中运行了将近半个世纪，航海者一号和二号依然顽强地发声，他们那微弱的无线信号穿越漫长宇宙黑夜，把遥远星际空间的细碎信息一点一滴传回地球。为了延长他们的生命， NASA 的工程师像照顾老年患者一样小心翼翼地分配探测器所剩无几的电力，逐步关闭非关键设备，确保最基本的数据采集和通信系统还能继续运作。每一次从探测器传回的微弱信号背后都蕴含着前所未有的宇宙数据，关于星际空间的等离子体密度、磁场的流向强度、宇宙射线的组成等等。这些信息来自从未有人类亲临的地带，填补了科学图谱上空白的角落。但如所有旅程终有尽头，这两艘探测器的能源终将耗尽，预计在2030年代它们将彻底失去动力，信号归于沉寂，那熟悉的滴答滴答也会在地球的深空监听站中渐渐消失。然而即便沉默，它们依旧在星际深空中继续航行，无人驾驶，无人操控，怀抱着那张象征人类文明的金唱片，里面记录了地球的语言、音乐与问候。或许未来某一天会被某个遥远星系的智慧生命拾起，了解我们从何而来。科学界并未止步于此， NASA 已在策划未来的新任务，目的是继续拓展航海者未竟的探测路线，将我们对太阳系边界的理解提升到一个全新层次。 NASA 目前提议开发一艘全新的星际探测器，它将飞得比航海者号还要远3倍以上，搭载先进的传感技术，可高精度地绘制出完整的日球层结构图，并详细分析星际介质的成分、密度与磁场变化，这将彻底刷新我们对银河边缘环境的认知。如果未来探测结果表明这道所谓火墙也出现在其他恒星周围，那就意味着这可能是整个银河系中普遍存在的现象，而非太阳系的个例。我们也许正揭开一个影响恒星演化与生命起源的普遍机制。航海者号的伟大成果告诉我们，太阳系的尽头并不是一块空白的太空，而是一片热力奔腾、等离子翻滚、磁场起伏的动态边缘，是宇宙中最为活跃的前沿之一。那里不是寂静的深渊，而是一个充满高速带电粒子和电磁波动的剧烈过渡层，仿佛宇宙中的边疆地带，守护着我们这个恒星系统免受外界入侵。尽管距离他们离开地球已经将近50年，但航海者号依旧坚定前行。他们不仅是飞船，更是人类探索宇宙边界的象征，是沉默却不止步的先锋。在那看似遥远漆黑的边缘地带，
航海者号所感知到的不是沉寂与空洞，而是来自太阳的余热与脉动，是恒星生命力在宇宙边界的最后回响，也是我们与星际深处之间最动人的桥梁。感谢您的陪伴与聆听，希望这趟跨越太阳系的航海者之旅能让您对宇宙的广袤与神秘多一份理解，也激发起对人类未来星际探索的无限想象。